豆腐两只，豆腐两只哦，再打了。哦，让我 S， 让我 S。怎么被狙掉？哎，飞机有只。中路中。在。还有。哎呦，帅哦，精华。很丑，超炮的，不知道在干嘛。哇干！点上两只龟的，一只卡包，一只卡豆腐砖。他们 A 点有两只哦。龙柱应该有人哦，你注意一点。没有人。哦，这有准哦。小林点上。对。不知道，我的防爆会把自己的燃烧瓶给打掉。打到中区会防掉自己的燃烧瓶吗？不会啊。那我刚刚怎么死？应该砸到什么东西？应该砸到我。我前面丢防爆，后面丢燃烧瓶，我是往天上丢。再试一次，有的话我帮你跟官方反馈一下。哎，有人哦。一攻打。看有烟，对不起。中路我跑我们家。哎，中港。还有一。中路还有一只。滴。对啊。你的声音。我今天飞机有人，飞机有。哎，他们加一只。挖倒这边，挖倒。哎，这边真的超龟的哎。正常啊，他们现在是一个人。逼到！干我的助攻！哎呀！破2一只惨。OK。破2一只。没有啊，他在左边那2个窗户那边跳来跳去。哎呦！杀下！哦呦！听那声音，好像那个冰箱废墟啊。哇，欧有进一只。优秀。哎，金库是有人。中路突破！我靠，超多只啊！一点2只。好，走。没关系啊，加油不扛我。看，我想打呀！真打前面，妈拿2A 他妈家里死人！真打前面好了，打很小见面。他前面好打。铁 NA 在铁 NA 在铁2。也没有1滴。一
高了，是基地。快在顶了。他家有可能帝国。哦，我靠！中路一只，中路。厨房一只，中路一只。救一下媒体，救一下媒体。Kitchen sniper。哦，我到底在干嘛650啊，也不是。飞机下有一只。来了。他说骑士先上了。媒体 A。谁在找一？干那个超严死鸡巴。哦。我那打到现在我都 P90玩得上，P90其他枪完全不行。被点了。他家后柜最后面芭比，我们家也有芭比。我干你娘！太近了。好，我就讲什么啊？怎么有一个的声音啊？不敢弄。我怎么一定要带身法？我是在身法。对啊。干妈的，妈这狗拉小嘞！啊，他都残血了。他他妈我偏偏觉得你跟之前的板子一样可以打赢。帮我找一下。干他妈卡到墙靠腰！趴下，你妈 M3打出 M4， 哈哈哈哈哈！